大家好，我是国际紫微学会的讲师，我叫做琥珀。今天我们要来跟大家谈的是什么？要来谈天象星。希望呢，透过我们这样呢，每一支短短的影片啊，能够啊，提供给大家明确的方向，花少少的时间呢，就可以轻松没有负担的掌握天象星这颗星耀哈。来，一样老一句老话，理解一颗星耀的关键呢、啊，其实在于掌握这颗星耀的阴阳五行以及化气，特别是化气。那天象星的五行为阳水，属水的基本上呢都是桃花星，阳水呢会比较偏向人际桃花的范畴。接着呢我们要谈至关重要的化气，一颗星耀的化气呢代表着这一颗星耀的中心价值，天象星呢化气为印，它谈的呢是条约的设定。如果呢我们要赋予天象星一个人物形象，宰相会是很贴切的侧写。通常呢宰相的外在形象呢体面，外貌好，聪明，能力好。同时不能忽略是宰相啊，其实是一个穿梭在各个部位之间的存在，所以周旋于每一个人之间的手腕很好，是一颗媒合心、媒人心、媒合事情的人。他知进退呢，又能够纵观全局，这样的特质呢，当他受到环境的诱惑，又或者心思乱而下错决策的时候，是不是造成的影响也会很大呢？这样的反差其实是天象星这颗星耀在学习上相对比较困难的原因。因为感觉好坏落差很大，但是呢，照着核心价值以及我们分享给大家的演绎的这个脉络啊，还有过程啊，其他的脉络跟逻辑是清晰的，也是清楚的，特性呢也会很好掌握。天象星呢，化气为印，是宰相的形象，如同呢皇帝交办的事情呢，天象需要去沟通啊、疏导啊、执行、媒合。印就是各部会之间的信物。盖上了就有法律的效应，所以天象星呢有合约缔结的意涵，也有法律的概念。可是啊，印章要发生作用啊，彼此之间要有连结，否则你拿 A 公司的公司印件代表 B 公司签署合约是没有效用的。所以天象星的桃花特质呢，除了偏向人际桃花之外，也有周边啊已知人际关系的维持的第二层意涵存在。而在周边人际关系的穿梭之间，是否有一个环节疏漏，或者是受到外在的诱惑，那就会造成人际关系、法律、合约的问题了呢？而这个环节的疏漏啊、思虑的不周全啊、外在的诱惑啊，在运线上很容易透过煞忌呈现。所以天象星呢，也不喜欢遇到煞，也不喜欢遇到忌。宰相呢，作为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存在，难免呢重视排场，然后他的衣着啊、品味啊都是好的。接着我们要看这样的特质放进十二宫会有什么样子的诠释，也大家可以拿出自己的命盘来核对一下天象星在你什么样子的宫位哈，观察一下自己是不是具备这样子的特质哦。命宫呢主掌一个人的个性、行为作风、整体的特质。当化气为印的天象星呢作为你的命宫，基本上你是一个热心助人、聪明的人，那你的身材也会是高挑的。兄弟宫呢，兄弟宫我们谈的是父母的感情与妈妈的关系、同性别手足的关系。当化气为印的天象星呢作为你的兄弟宫，基本上你会觉得你的妈妈人缘好、长得漂亮，同性别手足关系呢不差，但是呢父母的感情啊还有父母的婚姻啊维持需要花心思。夫妻宫呢我们谈的是感情的态度、价值观还有状态。当化气为印的天象星进入你的夫妻宫，基本上呢你会希望呢你的另外一半呢身材好、人际关系佳，同时呢你也不排除就是窝边草的这种关系的建立。比如说你今天单身啊，找对象的话来讲，这个其实窝边草有时候我们会觉得它有一些这个词好像有负面的意涵，其实这里只是要凸显说你不排除从周边的人际关系，比如说同事啊、朋友之间找到你的伴侣这样的一个特质。那当然是说如果你要外遇的话，这个周边的这个人际关系有可能是你去衍生出来的关系的范围哈。那子女宫呢，子女宫我们谈的是呢教养孩子的态度、价值观、性生活还有财库的状态。当化气为印的天象星进入你的子女宫呢，基本上你的亲子关系不错，那性生活上面呢你会很重互动。财帛宫呢我们谈的是理财的态度、价值观以及状态。当化气为印的天象星进入你的财帛宫呢，基本上呢人际关系、票券、保单类的理财方式是你会在意的，然后有可能你是擅长的，也愿意去接触的。结合宫我们谈的是身体使用、身体的方式、体质还有身体的状态。当化气为印的天象星进入你的结合宫，基本上你的身材是匀称的衣架子，要注意呢肾脏还有内分泌的保健。迁移宫呢，迁移宫我们谈的是外人怎么看我内心的状态、出外的状态。当化气为印的天象星进入了你的迁移宫呢，基本上呢你在外人缘好、待人处事有手腕，也知所进退。
仆役宫呢，仆役宫我们谈的是人际往来的态度、价值观与朋友相处的状态，还有异性别的手足。当化气为硬的天象星进入你的仆役宫呢，基本上呢你在外容易结交朋友。官禄宫呢，官禄宫我们谈的是对于生活重心的态度、价值观以及当前的状态。那当化气为硬的天象星进入你的官禄宫呢，基本上你在工作上人缘好，能力也不错。天灾宫呢，天灾宫我们谈的是家世背景、家人之间相处的态度、价值观以及状态、居住的环境还有财库。一般来说呢，家人之间的关系还不错，重视呢居家品味，同时呢环境呢要是便利的。福德宫呢，福德宫我们谈的是精神灵魂的价值观状态、来财的方式以及来财方式的状态。当化气为硬的天象星进入你的福德宫呢，基本上你喜欢帮助人，重视精神生活，那来财方式呢跟人际关系是有相关的。父母宫呢，父母宫我们谈的是与父亲长辈相处的态度、价值观还有状态。当化气为硬的天象星进入你的父母宫呢，你会觉得你的爸爸人缘好，感情丰富。好，我们今天影片到这里告一个段落，我们下一次影片再见，谢谢大家。